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硬汉开箱。那么这一期我们要玩的是20周年再版的敌眼的黑枪。在功能上虽然有所阉割，只能读前10年的骑士卡，但是它附赠了一个卡片收纳盒，一共有9张平成的骑士卡。哎，这什么？嚯！